欢迎回到地铁繁华游戏实况解说的第5期视频，我是闪球。在本期视频之中，我们将跟随猫头鹰先生的指示，探索地铁繁华的二周目，并且开启地铁繁华之中的隐藏关卡。猫头鹰先生让我们去收集9个小方块，填满这个盒子。现在还缺了7个方块，这就正好对应了之前咱们去过的7个车站。那就让我们来一起探索一下。之前猫头鹰先生还给了我们1枚金币，大家能不能想得到在哪里可以投币呢？悲伤十字路这里啊，它有一个自动售货机。咱们先把这个门给它打开之后，劳拉还躺在这里呢。我们来到这个可以投币的地方，把这个硬币给它投币进去。可以看到是50块钱，就只能买这么一个东西。把它给拧下来，咱们来看一看啊，这是个什么玩意儿？上面写的是坚果棒啊，上面还画了这个很多的花生的图样。说到花生的话，有没有想到谁会对花生过敏呢？咱们再回到这边来啊，之前这里是有一个暗格的，只不过没有工具可以把它打开。现在咱们手里面有撬棍了啊，咱们来给它撬一下啊。后面真的有一块板子。有没有觉得这个图案也很熟悉啊？一步一步来啊，不着急。现在获得了2个信息，我们先去找到谁对花生过敏。总之呢，咱们先来切换到这个学校机啊。劳拉他是有这么一位同学对花生过敏的，也许呢我们可以找他来对他进行一个整蛊恶作剧。来到这边的话，有一位小伙子，咱们把这个花生给他放到头顶，又过敏了，而且呢唱出了一些音符。他所唱出这个音符是222。1、2、3，咱们这个现实生活中，我再强调一遍，如果你知道一个人对什么东西过敏，千万不要这么去搞他，真的很危险。刚才这个小伙子他唱的音符就正好可以对应了其中另外一个车站，我记得没错的话，应该是鸟桥站吧，里面有一个拿着号角的大叔在吹奏他的那个喇叭，咱们去找到他。刚才的音符应该是222、1、2、3，咱们来吹一下。这回好像又堵上了，这大叔是真有活儿，看看这回堵了什么东西。我们拿到了一个10方块，那就说明我们这边已经是成功的解谜成功了。这边呢，之前还有一个老鼠钻进去的洞，咱们可以拿撬棍再给它撬一下，看里面是什么玩意儿。纸币哎，而且是50块钱的，上面呢还画着这么一个猫头鹰先生的形象。在这个亭子这里啊，之前有一个一直咱们买不起的东西，那就是这个甜甜圈。这回咱们终于是可以买得起了，但是我估计吧，你家这个食品安全真的是有问题。而且谁会把50块钱放到这里呢？哦，我知道，应该是那个耗子给叼进去的啊，没想到还挺贪财的。那么说到谁爱吃甜甜圈，首当其冲肯定就是鲍勃了。我们把甜甜圈给鲍勃。 Donut, my favorite. Have you seen that mysterious person?She visits the red tiled station at noon. 他说有一个神秘女人每天在正午的时候会出现在红色的站台里，红色的站台就是咱们刚刚去过的悲伤十字路。我们也许到时候可以回去啊，把时间调到正午。在劳拉这边呢，还可以看到有这么一本手册，咱们之前也都看过了，但是呢，这里也有很多可以注意到的地方，比如说这个红了眼睛的猫头鹰先生的雕像。还有呢，一棵已经枯死了的树，在它的左下角似乎呢有一个小土坑，埋着什么东西。现在信息量有点多，对吧？有点处理不过来了。我们先回到这个悲伤十字路啊，因为鲍勃不是说了吗？在这里的话，正午会有一个神秘人过来了，咱们就来先会会这个神秘人他到底是谁。我们来到这个时钟这里啊，把它的时间呢给它先调到正午，这样子就 OK 了，看看有没有什么变化。咱们再转一转之后，这里还真就出现了一个人，好像是一个老太太啊，在她的手里呢还拖着这么一个方块，咱们给它拿起来吧，是骨质方块。第2个方块我们也到手了，但当我们回过神来的时候，那位老妇人已经不见了。咱们再来看看现在手头可以去发掘的资源，比如说咱们之前遇到那个9宫格，从柜子里面撬出来的，这2个咱们先别管。这个9宫格我相信大家呢应该也很熟悉，这是我们曾经在以前的一个站台里面去取票他所经历的这么一个解谜。咱们来到应该是孩提巷，如果我没记错的话，这个记忆力真的是有点模糊了，我现在应该是这里啊。咱们来到孩提巷的话，我记得是在对，
是在这里，车票这里，咱们可以按照它的图像来给它选择一下，哪里黑了咱们就点哪里，对吧？咱们再来按一下之后，上面弹出来这么一个大理石方块，第3个方块咱们就到齐了。之前呢，咱们还可以看到双眼流血的猫头鹰先生，但是咱们这里的猫头鹰先生，他的眼睛是白色的呀，跟之前劳拉所画的不一样，怎么办？咱们可以给他来上个色啊，拿这个刷子把他的眼睛，给他这么一涂，不就红了吗？对吧？下面好像有什么动静，咱们来看一下。这里呢还有一个暗格，是储物柜的钥匙是9号。我们之前在灵魂街玩电击 play 的时候，有这么一个柜子一直打不开，而这个就是打开它的钥匙，咱们可以去来看一下。我想知道能不能把劳拉给它撬出来。下面这个棍子不让互动了，我拿撬棍给你撬出来，来，好吧。这个小家伙还是挺自闭的，毕竟刚经历了失去母亲的打击，不愿意出来了。咱们先返回灵魂街，正好去可以把那个柜子给它打开。他这个坐车吧，总是要等一会儿，看到我就很急，我非常急。OK， 这样子我们来到这个9号柜子，就可以把这个钥匙来给它打开之后，从里面获得了这么一个铜方块。而且呢，之前咱们是看到了这个池塘里面呢，它是有鱼的。之前无论如何都把它给捞不起来，咱们也许之后呢，也可以来想想办法。我们顺带呢，把这个桶给它装一点水，之后的解谜咱们也是需要的。再来看一下之前还留给我们什么信息，一棵枯死的树左下角。那么这棵枯死的树就正是罗斯他所牺牲自己的时候留下来的本体。咱们回到锈湖这边看看能不能找到一些东西。先把这个站台门，不对，这个叫车门嘛，给它打开之后，来到树这里在树它的左下角好像隐藏着什么东西，咱们点几下之后，还真就有这么一个小土坑，来看一下从里面我们拿到了一个木质的方块。我们还需要去钓鱼，对吧？手里呢还有一个水桶。说到装了水的水桶，就需要把它倒到某一些地方。也许我们可以来到鸟桥站，看看能不能把它倒到那个下水道里面。在这个游戏里面有很多的下水，我们都可以来试一试，说不定都能得到一些东西。先把这个水给它倒到里面，从里面拿到了这么一个渔网，咱们就可以重新的回到灵魂街，把那条鱼给它捞起来了。说实话，这里吧真的是脑洞很大，正常你玩的话真的很难猜这里。咱们再回到这边的话，就可以准备来捞这条鱼了。我们先来接一下水把这个抄网给它拿在手里，等待鱼它跳出来别急，咱们有耐心。还是这样点一下吧把它一直拿在这个手里稳一点，等它出来咱们狂点。这回你跑不了了吧？把鱼钓上来之后呢，没有办法跟它互动，只有这个撬棍，咱们来点一下，来敲一下，鱼扑腾一下碎了。在它的身体里面呢，还有这么一把钥匙。听刚才这么一个音效，这个鱼好像还是陶瓷的。之前我们不是有一个售票窗口在襁褓站这边一直没有解锁吗？而这把钥匙就是打开襁褓站它售票窗口那里的。咱们首先来到襁褓站之后呢，有一个售票窗口，咱们来到这里2号的，来上班了，别偷懒了。打开一看，好家伙，又是个老熟人，这是在锈湖旅馆和逃离方块洞穴里面都出现过的角色，电梯服务生。 Take it to the next station. One shrimp, please. 他说想要去下一站就需要一只虾，然而咱们现在还没有，需要去继续收集。右下角还有这么一个青铜方块，我们也收集到了。现在我还注意到了一个事情，在锈湖它的这个世界观里面，也许这些动物头的生物已经是完全的融入到了他们的社会里面。毕竟你看猫头鹰先生他的这个形象印在了纸币上面，而且还给猫头鹰先生建造了这么一个雕像。哈维和这个蝙蝠小子也能自由自在的在社会之中行走，但是有时候会被人吐槽说你长得真滑稽。看得出来在锈湖的世界观里的人们确实是可以和这些人共存，而且感到并不是特别的奇怪的。在这里还有一个地方可以让我们倒水，想没想起来这里还有个地漏呢？我们把水给它倒进去之后，看看会不会发生什么事情。隐约的好像可以看到有这么一个路线，这个东西只有学校街那里有。再次的来到学校街这个也是我们之前取票的那个机器上面所画的这个图案。 OK， 打开之后我们来到这个车票这里，按照它上面这个图案从左至右依次点击。首先呢咱们先来点击这个双下，之后呢是左边，然后上下，之后是右边，最后是双下。双下在这儿呢，从右边就弹出来这么一个方块，
冰方块。按道理来说，我们现在已经是完全的集齐了7种方块了。也可以看到上面这些成就，我们已经是完全的都给他拿到手了。现在我们就可以去找猫头鹰先生来复命了。再次的回到锈湖这一站，咱们把之前找到的所有方块都给它塞到里面来。这边有个小盒子，我们就随便的先给它塞进去，到时候再来给它进行一个排序。这边还有2个方块呢，都给它塞进来。好，这样子我们就成功的把这个盒子给它拼合好了。但是顺序吧，还是稍微的有一些问题。首先我们先来可以和猫头鹰先生来对话。猫头鹰先生给了我们一只虾，还记得之前那个蝙蝠小子吗？他说想去下一站就需要用到这只虾，但是这里还有一个极其关键的解谜，因为我们之前全成就的通关了逃离方块它的整个系列，所以说我们得到了一组非常有趣的，但是之前一直不知道该怎么用的这么一串神秘的符号。仔细想想的话，也许就正好的可以对应咱们现在眼前的这个盒子。总之我们再次的再来回到游戏，就根据咱们之前得到这个符号来给它对一下。比如说这个右上角这里就是一个三角，对吧？咱们再来对第2排的左边这里哈维的盒子按键23，最右边这个方块是磨坊，左下角生日，之后呢剧院加洞穴。好，这样子我们就算完全的把这个顺序给它排列好了。我们再退出来跟猫头鹰先生对一下话。猫头鹰先生让我们看看周围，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哎，之前这里明明是没有这个白色的房间的呀。咱们以前也玩过逃离方块洞穴，也知道这个白色房间究竟是干什么的。这里就正好是制作金色方块的地方。刚才呢也可以看到有这么一个电梯正在往向上升，这猜都不用猜了，这就是逃离方块洞穴最后面的结局，戴尔乘着电梯前往锈湖旅馆。那咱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湖底的白色房间之内究竟是怎么样的。在这个周围呢还游荡着很多这个猫头鹰先生他家的这个亲戚啊，咱们可以点击来给它消灭之后，在湖底的这扇门终于是被咱们给打开了。也可以看到在湖底呢是乌鸦先生和劳拉，但是这里的劳拉和逃离方块洞穴里面是不太一样的。洞穴里面的劳拉他其实是恶鬼的状态，但是在这里的话咱们可以看到劳拉他又恢复成了人的模样，也就是说这里的劳拉已经是重焕新生之后的劳拉了。 She is ready. It is time to ascend. We will meet again. 哎，电梯门就这么关上了，乌鸦先生也和劳拉一起上升了过去，前往锈湖旅馆。那么之后呢，究竟会发生什么事情，就只有等锈湖官方更新了。也许即将晋升为天神道的戴尔与重获新生的劳拉就会在锈湖旅馆里面相聚，也说不定。当然这些呢也全部都是后话了。我猜测吧，逃离方块它整个的故事也有可能后面是围绕着侦探戴尔和劳拉他之间所产生的矛盾所展开的。当然这个吧咱们只能是猜测，毕竟一个成为锈湖之主了，另一个呢又要即将晋升为天神道，咱也别乱猜了。这个彩蛋呢也带大家来看完了。之前这个虾咱们就可以呢去回到抢宝站来交给那个服务生了。我们来到2号这个车票这里， Ticket to the next station. One shrimp, please. 你说别人吧只要钱，你要虾，你这也是怪怪的。不是这个虾为什么到他手里是硬币的声音呢？行了，你收着吧。 Train leaves at 2:25. 他说列车在按点25啊，不对，我这个最近嘴是怎么了？有点瓢了。2:25，而且这个车票吧跟之前的也不太一样，它是一个金色的2:20，这个怎么拨回去了 ？OK， 这样就可以了啊。咱们就可以来到一个全新的站台。与之前不同的是，这辆列车它的车厢居然是金的，而且之前那个乘务员现在他居然变成了乌鸦先生。咱们来跟他对一下话，首先先点他口袋，哎，看有没有什么东西，好吧，有点失望。乌鸦先生什么都没说，又好像什么都说了。行吧，把票给他吧，来填一下 OK。 哎，这乌鸦先生说的太对了，太富有人生哲理了，听懂鼓掌，听懂掌声。行吧，咱们乘着这个金色列车向前前进，不知道前方究竟是什么样的站台呢？我们来到了跟抢宝站平行的站台——锈湖旅馆。当然
然这个站台呢，也可以从侧面反映得出来，咱们现在所在的这个时间点，不是在这个车上还有这个长生不老狗呢，是吧？我狗哥，咱们把这个门给它打开之后。外面就是锈湖的景象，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站台。锈湖旅馆的站台和襁褓站平行，这证明咱们现在所处的时间点和襁褓站是非常接近的。来看一下周围有什么东西啊？墙上挂着这么一幅画，是阿道斯乌鸦先生的前身。再来看另一边呢，是威廉，现在已经转生成劳拉，成为锈湖之主了。我只能说未来祝你幸福吧。在锈湖这里居然还有专门的这么一个建筑物，挂着他们两个范德布姆兄弟的画像。这边呢还有个铃铛，咱们可以多点几下啊，点的越快它摇的越快。这个时候有了这么一个船来了这里啊，跟那个暗街23结尾挺像的，对吧？咱们来乘上这个船，前往咱们前面的锈湖旅馆。这个锈湖旅馆其实吧还看着挺阴间的，咱们离旅馆越来越近，越来越近。我这个最近嘴为什么总瓢呢？好讨厌啊，我真的烦。行吧，咱们离锈湖旅馆来到了这里。之后呢，看到大门是紧锁的，跟之前不一样的是，这里好像还换成了卷帘门。我估计是因为猫头鹰先生他那些亲戚们出逃了嘛，从机器里面逃走了，所以说猫头鹰先生加强了这里的安保。把它给抬起来之后，可以看到猫头鹰先生的这么一个形象，来跟他对一下话。Welcome back, Harvey. I am glad you're here. We have work to do. The day of the lake is coming. 你已抵达终点，锈湖之日即将到来。那么刚才那个剧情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猫头鹰先生给哈维派了这么一个活儿，说你给我去照顾劳拉去。这也是地铁繁华故事的一开始的剧情，真的是顶级牛马工具人，行吧？咱们点击继续。当然呢，咱们还有很多的内容没有继续的去挖掘。咱们来看一下这个成就啊，之前咱们只解锁了这么3个，还有额外的4个需要咱们去解锁。但是现在吧，少了一些这么个线索，所以一般到这种地方，我们就要来到锈湖官方微博来找找看了。在2023年的9月29日，官方发了这么一条微博，咱们来看一下它的内容啊。一开始呢，我们可以看到小时候的劳拉举着这么一个相机，在他的身后呢站着这么一个乘务员。继续来播放这个视频。当劳拉拍摄了这么一张照片之后，后面的乘务员变成了乌鸦先生，这也确实有可能代表那个乘务员就是乌鸦先生。跟之前不一样的是，左下角还多了这么一个绿色的箱子。咱们倒回去啊，再来看一眼，看这里是没有绿色箱子的。咱们再继续播放视频之后啊，劳拉被吓了一跳，而就在这个时候，右上角还有4个字母，这个被它的水印给挡住了。咱们可以往前面来导一导，隐约的就可以看到是4位数字，是5372。这5372也就是这个绿箱子它所对应的4位密码。那么这个绿箱子它究竟在哪里呢？就在灵魂街。所以说我们再来一趟灵魂街。来到灵魂街之后呢，咱们就找到之前这个绿色的箱子，但是呢它打开了呀，对吧？里边啥都没有。咱们可以给它合上之后，发现居然锁上了，这回又打不开了。这回就可以输入之前咱们得到的那个密码了，5来3，下一个呢是7，最后一个它是2。好，从里面拿到了一个我们极其熟悉的面具，我们应当把这个面具归还给它的主人。但是这里边没有二舅怎么办呢？咱们可以去找二舅的女儿啊。咱们来到襁褓站这里，把二舅的面具给罗斯。 OK， 我们把这个门给它打开之后，来把面具给罗斯戴上。好，这样子我们又成功的解锁了另外的一个成就。这罗斯戴这个面具讲道理吧还挺瘆人的。当我们再次回到主页面的话，点击这个手提箱，会发现跟之前不一样的是多了2张这么个小卡片，这也就正好对应了其他的2个隐藏站台。那么在这2个隐藏站台之中究竟埋藏了什么样的秘密，那就让我们在下期视频之中再来一探究竟。好了，我是闪球，如果您喜欢这一视频的话，请不要忘记帮我点一个赞和关注。那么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喽，拜拜。